其实我们在学校都认识了，后来也逐渐的熟悉了，就跟他在一块儿了。我平时跟朋友说话就爱开个玩笑，谁都不会当真。可是搁他那儿呢，搁他那儿就是不行。他说的都是啥呀，没一句正经的。刚开始我都是忍着，可是后来呢越来越过分，当我的面都胡说八道，当我没存在呀。我没有当他不存在，我觉着当着他的面说才是没有问题，那些背着女朋友胡说八道的，那才叫有问题。他都是强词夺理，他嘴上这么说，心里可这么想的，他都是不正经。在女朋友眼里，一个不正经的男朋友，为什么他们还能相处到今天呢？来，掌声欢迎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小李23岁，来自河北，是一名技术员；女嘉宾小雅23岁，同样来自河北，是一名前台。来，有请两位，欢迎两位哈。在他的嘴里，你挺不正经的是吧？他这个人特别不正经，完他都死不承认。我觉得我很正经啊，谁说我不正经？做的事哪件事正经了？我哪件事不正经？你这样说你不违心吗你？哎，等等，咱们用事实说话好吗？有一次去酒吧，结果2点多才回来的，回来吧还跟我这显摆说，哎呀我一哥们儿又出轨了，又找个大美女，要是我一出马别找个更好的。他有这样说话的吗？他根本都没把我放在眼里。我那就是跟他开个玩笑。你说当时都那么晚回去了，我知道他可能自己在家坐着也挺。玩笑吗？有那样开的吗？就是那次我们一块聚会，一块唱歌，朋友都在那儿。我不是因为五音不全吗？怕别人听着难受，我就不唱了。结果他呢，拉人的女朋友就开始唱了，还是别人的女朋友。完结果唱完了，合作挺好，还调戏人几句说。还唱忒好啊，晚上跟我走吧。有你哪儿把我放在眼里了吗？我跟他们唱个歌，你说在 KTV 里大家都一块挺高兴的，我就跟就是你也不能唱，我就跟那女的唱呗，唱首歌就说这也是。有你哪儿你根本不懂我的感受。怎么不懂你感受？唱首歌我们理解，为什么唱完歌要晚上跟你走呢？我就是觉得俩人配合挺有默契的，我就真的就是开个玩笑。你说当时男朋友都你开玩笑，我觉得我都是个玩笑。我觉得特别丢脸。你说你跟别人的女朋友走，那我上哪儿去呀？我没见过这么不正经的。还有什么事儿？多着了，他看见美女他都受不了。看见美女就受不了。好不容易来上这公司接我。完了，我女同事跟我一块下来的，人家长得挺漂亮、挺时尚的。结果他呢，看见人家就盯着不放了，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他说的太严重了，根本没那么严重，就是多丑。人家都走半天了，你还在这瞅着人家呢？我就是多瞅了2眼，不至于吧？那是2眼吗？都瞅多长时间了？那不是你同事吗？我就对他热情点，怎么了？热情点不行吗？热情吗？我要不叫你，刚刚你都不知道我啥时候走了。你的意思是说，那个女生走了，他还一直望着她的背影看？总望着，人家身材挺好的，都是看着。哪有你说那么看了吗？看了。不承认他就是。他就是新来的一女同事，我不好奇吗？好看吗？他好奇的都好色。没有他好看。你说实话，好看吗？还挺好看的。就是啊。你看他说真话的吧？每次陪我逛街，我还是高兴的，挺适宜上的。我想让他给我看看，过来瞅瞅。结果他那一转眼人没了，追着美女跑了又。他不是，他就是当天他穿那衣服吧，就挺普遍的，都是穿一黑衣服，留长头发。你说现在大街上这女的多少穿这就是穿差不多衣服，挺正常的嘛。然后我就是那次真认错了。你哪是看衣服跟我一样？你都是看人身材好 S 型的，你都非得追过去看看人长什么样吗？谁说？我那是眼神不好，我就是想瞅一下美女怎么了？好，你都认错过几回了？你自己解释是认错人了是吧？那次真是认错人了。不是大街上那么多一样的。他都认错7、8回了。我那是眼神不太好，我就是看见那个背影还可以，我就想走近看看。还可以。我真的多不正经，我真受不了了。你说他过去看也都罢了吧，还真是非得跟我比较，还说哎呀比你好看，那个比你丑的，我就总拿我跟他做比较。你到底把我放在眼里，你都不考虑我的感受。我哪儿没有把你放在眼里了？我说的是事实啊！我说他比你丑，就是说你漂亮，没说你丑的意思。你怎么就这么想呢？真是。等公交有一次。等公交过来几个美女，他又开始评论起来了，又开始犯花痴了。他就说，哎，这个比你腿长，那个比你长得白，有这样说话的吗？我就是在公交站上，你说在公交站上能干什么？不就到处瞅瞅吗？你是说过，哎呦，这比你长，那比你高，这比你白，你说过吗？我就是随便说2句。你总随便说，总觉得没啥你说过是吧？说过这个。咱们接着往下听啊，还有吗，姑娘？有的是，他就是有一次，
就是我们一块儿就吃火锅嘛，他总把我晾在那儿，就我俩在那排号呢，过来俩美女问路的，他非得拉着人家都去，明明指一下就可以过去，非得拉着人去，就肯定都是俩跟美女又扯几句。不是，你说当时呢就是，你说俩美女来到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我不得。你怎么知道他来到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他问路，我感觉他肯定不知道。如果是两个男的呢？两个男的，我感觉真的说心里话哈，你说就是在座所有男同胞，要是看男同志问路，他肯定没有那么热情；要是女同志问路，肯定得热情点。我觉得这也没什么。你做了什么？我就是把他们带到那个，就是他说要去肯德基店，我就带他去了。其实离远处可以看到那牌子，非得就站在那儿可以看到那牌子，就可以看到稍微看见一角。看那牌子，但是也挺远了。你说你对人热情点不好，我觉得。那有你那样热情的吗？半天都不回来。哪有半天不回来？那两个美女，你没请她吃个肯德基？当时她还等着我呢，她要不等着你就请了吧？他不等着我也不请啊，我真没有那样。你说回来那么晚回来也都罢了，还得回来跟我又夸人美女长得漂亮，我都受不了她了。这还好，反正基本上听来都是在马路上见到女生，她就走不动路嘛，就这意思哈。总是这样。还有其他的什么劣迹吗？特别过分，都是。还有一块吃烧烤，还总是给人打分，见到美女。你说我闺蜜也在那儿呢，你说她开始跟她几个兄弟就开始评论起来了，还说这个身材好，长得漂亮，给她10分。那个长得也都一般吧，给个7、8分吧。那长得忒丑没分，你说这不正经，跟你在一起我特别没安全感。本来我就是挺自卑、挺没自信的，就总那样的，特别不正经。哎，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呀？我们俩就是在上大学的时候是同学，就是在那个聚会上，毕业聚会上嘛。大家也都喝多了，我们之前也是有点感觉，他们都知道。完了起哄让我俩在一块儿，那时候看着挺老实、挺正经的，我就跟他在一块儿了。谁知道现在变成这样了？我感觉我做那些真的都没什么，那有什么呀？但是你没考虑过我的感受啊？他不就是看看美女吗？我心里有你，但是你总做那事儿，我真的我都。来，我觉得特别。交给你个任务啊！你说。你转过去。不是转一圈，是你转过去。你看我们今天观众席上有美女吗？有吧？你哪个？就那坐那仨女的中间那个。哪个？麻烦起立一下。哪个是美女？就是那个穿灰衣服的那个。好，来，麻烦那个女生站起来，谢谢啊。你看他又当着我面夸美女啊！请你坐，谢谢啊。随便看看，没有他说的那么严重。其实我心里真的是有他的。其实我说你有我，你还总那样。女生就是觉得没有安全感，是吧？那男生除了在现实生活里面这样，有一些不尊重你的言语之外，他实实在在的跟一些女性有没有什么来往啊？不正常的交往，这个有吗？他没当我的面怎么样过？现在我都不知道到底正经不正经，到底做没做过对不起我的事儿。所以今天你是带他来让老师们给你鉴定一下。带老师看看，要不然我以后跟他结婚了，我还不得整天以泪洗面呢？好。为了不让这姑娘以泪洗面，4位老师请你们擦亮眼睛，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现在此刻很想和我们的男生探讨一下，你知道影视剧当中有一个人物叫韦小宝吗？知道那个。你喜欢这个人吗？我是羡慕。你说看女孩子有这么看的，你嘴里这么说，我就怀疑你心里也是这么想的，这一点你自己认同吗？我没有这么想，我觉得我不认同这个。但你嘴里就这么说的。我这么说，我觉得每个男的可能都会这样，这不就看美女，这真的都很正常。我觉得这些。每个男人，我也是男人，请不要忘记，请注意，我是男性。我真的走在路上，可能看到美女，我会偷偷的看一眼，没有像你这样的直勾勾的、露骨的，不但这么去看，还这么的评，更何况旁边你女朋友在，你女朋友在，你看她真的是很伤心的。这样的一种状态下，他会感觉安全感荡然无存。你刚才还会从这么多美女当中，你一眼把一个美女揪出来，幸亏她男朋友不在，否则揍你。我告诉你，你好自为之。我觉得是这样的，我就举我身边生活中的一个真实的例子，就是
我有一个女朋友，她曾经的男朋友也很浮夸，然后对她招之即来挥之即去。后来我的女朋友一气之下就跟他分手了。我们当时大家也都很不喜欢这个男孩子，但是过了20年之后，我再见到这个男人的时候，他是一个智障孩子的父亲，并且他为了这个孩子放弃了自己的工作，从事着智障孩子教育事业。我就突然间，我觉得20年之后，我觉得他变了一个人，他换了一个人，我特别的佩服他和欣赏他，所以我看到他，我觉得他挺可爱的，所以你不用把这事儿特别放在心上。这个男孩肯定不坏，口无遮拦，怎么想就怎么说。其实我在小的时候，比你还小的时候，我们周围好多朋友也都这样，一起去看美女啊，尤其是工科学校里头女孩少，见着1、2个美女，哎呦哇，还真是跟人走半天啊。但是我们那会儿是没有女朋友，你现在你有女朋友，你还做出这样的事情，只能说明一个问题，你心里没有她，或者说你真正爱的不是她。如果你真正爱她，你心里一定会在乎她。如果你真正爱她，你一定知道她看到你这些行为一定会不舒服。为什么？因为女孩根本就没有安全感，而女孩这个男人不坏，但是他的心一定不在你身上。刚才刘老师说那个例子是没有错的，因为20年后那个朋友居然还是这么有爱心的一个人，但是他是跟您那个女性的朋友在一起了吗？对呀，这是关键呀。因为20年前他不成熟，20年后他成熟了，可是这跟他在一起的人已经不是你了，所以你没有必要冒这个险去和这么样一个人去赌今后能不能在一起。所以我建议是说，你依旧可以去欣赏美好的事物，去追求你心里那份美好，但是不要耽误他的青春。你有那个胆子吗？我觉得没有那胆子，我就是真的只是说说。哦，你没有那个胆子，想过没有？没有，我真没有，我就是随便瞅瞅。真没想过啊？我觉得他还是最好的。我真没动过心啊。嗯。那他哪儿好呢？我觉得他身材又不如别人，长相又不如别人。我觉得他对我就挺好的，这个人。那他如果你觉得他对你好，为什么要在他面前大肆的赞美别的女人呢？而且还要比得那么细致，腿啊、腰啊，对吧？我觉得就是每个男人应该都会有这些。对，我当然承认，我有2点我是承认的。第一，无人不好色，不分男女。第二，藏在心里的人，也许比说在嘴面上的人更阴险，这我都承认。但是我刚才问你的逻辑是，你觉得他比别的女人好，虽然他长得不是最好的，但他关心你，对吗？嗯，对。那你为什么要在他面前赞美别的女人？而且你明明知道他听了会不舒服，你看就看，你干嘛要说呢？我感觉我真的，其实也没往心里去，我就是。你不往心里去，但问题是，你知道他是关心你的呀，你怎么能不往心里去呢？就一个关心你的女人，你在他的面前，把他说的比别的女人不如，你是何居心呢？就是我当时就是没过脑子啊，就是你没脑子，没过，是吧？你不可能每次都不过脑子吧？你说了1次他不高兴了，你说第2次，第2次他又不高兴了，你说第3次，你接二连三的在他面前去赞美别的女人，让他不高兴，让这个关心你的女人不高兴，你为什么嘛？其实就是他说的这接二连三也没那么，就是都起码是有3次以上了嘛。啊，也是。那为什么呢？我就问为什么？你明明知道他对你好，你为什么要伤他呢？我可能就是没感觉到这是伤他。你没有感觉到，是吧？嗯。那我只能说，要么你是脑袋里根本就没脑子，要么你控制不了这张嘴。就比如说在 KTV 包房里面，你跟别的女人唱情歌，在她面前，已经让她有点不舒服了。你可能还没感受到，你居然唱完了之后还要说跟我走吧，你又一次伤害了他。你控制不了自己，你控制不了自己的嘴，控制不了自己的想象。还有第3，就是曲伟所说的，你心里没有他们。只有这3种可能，你自己选一种，要么是没脑子，要么你控制不了自己的嘴，要么你心里没有他，你选一种是哪种？
或者是3种都不是，是哪种？你说。我觉得可能是没脑子吧。好，既然没脑子，那我就要说到第4个问题，你很没有品味跟修养。一个女人只是身材好就好看吗？身材好看，顶多她会这身材不错，看一眼也就算了。你居然还要细细的去品评，还要跟她去说，难道一个女人只有外表好看就好看吗？我不反对说在年轻的时候，就像大家所说的，看美女品评美女，哎呀，这女生长得真不错。年轻时候大概谁都有过，但是在自己的女人面前说这个，多少有点什么呢？应该说有点害羞也好，或者是有点不仁也好，就有点说不出口。你不会有，所以我觉得你这3者其实都有，你是3者的综合体。第一，你确实没脑子，不会说话；第二，你控制不住自己的嘴，你根本就控制不住我下一句要说什么。你明明知道要伤害他，你依然控制不了。第3点，你心里大概是多少是没有他的。你心里哪怕是觉得就在他身边处着一个女的，比他漂亮上1000倍、10000倍，你顶多你眼神被他吸引着，你哪怕是心里在说，哎，这女生真不错，但是你是万万在她面前说不出口，因为她是你的爱人。你这3者的综合体，一个人要能有自控能力。如果你现在控制不住你的言行和你的嘴，我不相信你将来能够控制住自己的整体行为，好吧？就这样。几个关键词提醒大家注意一下。第一关键词实际是教养。男生所做的一切行为就是缺乏教养的行为。事情本身不缺乏教养，身边的人变了，关系变了，出口就说了，就是缺乏教养。以后提升一些。第二个我特别想说的就是自信。女生大抵是没有自信的。你连自信都没有，你怎么指望别人来尊重你呢？小伙子，老师们其实问过你，你爱不爱他？爱他爱什么？不用回答我们，一会儿打给他听就行了。接下来的时间属于这对小情侣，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60秒。我可能就是平时的时候做的可能太过分了。你要只要能不跟我分手，我肯定就是以后会改这些的，我一定肯定真诚的改。我就是在你的也算是在你的监督之下，我就肯定反正痛改前非，肯定不会像你说的那样再一直看美女啊，一直调戏他们，这种事肯定不会再发生了。希望你能再算是给我次机会吧，就是原谅我这些就是以前做过这些特别无知也没脑子的事。可是这么1年了吧，你每次都不会在乎我的感受，每次都是总是说别人美女多好看。好，时间到了，2位请回吧。来，请关门。接下来，他们俩会怎么选择自己的未来呢？5、4、3、2、1，请开门。老婆，就是我可能，我觉得男人就是分2种，一种男人就是只说不做，另一种男人就是只做不说那种。我觉得我肯定是。你是哪种？我觉得我肯定是前者，我就是只说不做。你就别说了，小伙子，这世界上人分很多种，你说了就是好人吗？就像那句话，最危险的地方就最安全，那怎么解释啊？所以别强词夺理了，错了就是错了。还在那儿说什么呀？好好对人家姑娘就完了吗？姑娘，我要是你我就走，你知道吧？根本都不搭理她，你还出来。打开我们的幸福之门，请出我们的小话筒来，有请。选择幸福，选择亚赛河来盼盼，盼盼到家安居乐业。
恭喜你们获得了由中国面膜领导品牌丝布天使之魅提供的精美的面膜。他们有一句广告语，请记住啊！我觉得生活里面应该这么去做，给你想要的美。剩下的时间属于你们自己。来，小伙子，看你是怎么说，又是怎么做的。我们一起来见证他们的浪漫时刻。我知道，就是我平时可能做的真是说的太过分了。你只要能跟我在一起，我肯定就是嘴上也不说，心里也不想，我肯定能这样改过来的。希望你真的能改吗？我当然真的能改，我肯定能改，请你相信我。其实我只是希望你以后多考虑一下我的感受。我一定会考虑你的感受的。太对不起你了，真是。好吧。其实，老婆，你能原谅我吗？其实我也想到以前你对我的好，我给你一次机会吧。那我站起来。来，成功复合的情侣将会获得由休闲旅游领导者途牛旅游网提供的价值500到3000元不等的旅游代金券。你们自己喊开始和停好吗？来，你喊吗？开始，停。以后好好尊重姑娘好吗？好的。懂得尊重好吗？别再说那么多不着四六的话了，也长大了是吧？来，祝你们快乐，请回。